旧金山的市长 London Breed 前几天被拍到跟一群朋友在开趴，违反了他自己创造出来的口罩禁令。在一间旧金山的爵士乐的夜店里面，没有戴口罩，边唱歌边跳舞。我们来看一下当时的画面。Breed was dancing behind a table full of drinks, but was not actively drinking or eating, or wearing a face covering while singing, dancing, and posing for photos. A representative from Mayor Breed's office said.The mayor was excited to be out and had an incredible night at the Black Cat, and wants to support small businesses. She was with friends at her table, not wearing a mask while eating and drinking and enjoying herself. She knows health orders are hard and asks everyone to do their best to follow them. 这一切都被手机拍下来了，所以说这位市长没有办法说就是没有啊，没有发生啊，不是我的错，看错了，因为他不用，你们不懂。这个市长不戴口罩是很正常的，他打过疫苗了，而且是一个高尚的 sophisticated 上流人物。强制口罩是给你们这些下等的贱民的，因为这名市长 was feeling the spirit. If you know who they are, I don't care where you're sitting, you're going to get up and start dancing. My drink was sitting at the table. I got up and started dancing because I was feeling the spirit, and I wasn't thinking about a mask.I was thinking about having a good time, and in the process, I was following the health orders. Go out and enjoy yourself. Make sure you are vaccinated because of the requirements. But don't feel as though you have to be micromanaged about mask wearing. Like, we don't need the fun police to come in and try and micromanage and tell us what we should or shouldn't be doing. We know what we need to do to protect ourselves. And let me tell you,When the spirit moves you because you are watching history in the making, Bay Area royalty perform, I don't know about you, but I'm not going to turn around and look for where my mask is. 我不知道是什么灵啊，但是我很确定是绝对跟我们基督教的圣灵绝对不是同一个。但是这位市长说的我是同意的，我们不应该要有 fun police, 欢乐纠察队。但是这位市长就是 fun police, 他就是掌管旧金山是所有治安的人，他就是定下所有他破坏的规定的那个人。但是没有关系，如果说你只要 feeling the spirit 的话，你就不需要遵守你那压迫而且违宪的法律的话，我是个基督徒，我们读的圣经是会圣灵充满的，我也不相信你那一套法律有用，我们可以全部都不用戴口罩。我是 Ethan, 欢迎收看今天的 AI News。千万要看到今天节目的最后，还是有神奇传播的小影片在后面，也请各位继续透过下面的连结来赞助我们的频道，我们非常需要各位的帮忙来维持这个频道。不只是这位史上最变态的城市的市长感得到什么灵了，前几天的这个艾美奖也是几乎上面没有一个人戴口罩，因为有 exception 例外，因为这个活动是关于到 filming 跟 photo picture event,所以有特例，他们不需要戴口罩，因为他们是明星，有主角光环。听到这里，还有人没醒吗？还有人在装作是他们的成员吗？还有人在继续的脑残的帮这些无耻自以为是的人掌控你的人生的人找理由吗？继续当正义魔人吗？我一开始就说了，政府宣布口罩政策是没有任何科学根据的，没有任何研究报告的，没有任何防疫基础的，一切只是政府夺权想要人民服从而已。因为民主党的政治人物根本就不在乎病毒，他们在乎的是权力，只要那些人可以继续的给他们更多的权力，然后愿意当他们的打手，他们就可以继续拥有特权。例如白宫对我们的南方边境的非法移民的看法，政府觉得我们不乖乖听话，乖乖的打疫苗，乖乖的戴十层口罩，这是不好的。但是瓜地马拉来的突破我们边境的就是却可以畅行无阻，因为他们不是来美国住的，他们只是待几天而已。 Is somebody asking the foreign nationals who are walking into Del Rio, Texas and setting up camps on this side of the border for proof of vaccination or a negative COVID test? Well,First of all, I can readdress for you or re-talk you through what steps we take. That is the policy for people who fly into the country. So if somebody walks into the country right across the river, does somebody ask them to see their vaccination card? Well, let me explain to you again, Peter, how our process works.
As individuals come across the border, they are both assessed for whether they have any symptoms. If they have symptoms, the intention is for them to be quarantined. That is our process. They're not intending to stay here for a lengthy period of time. I don't think it's the same thing. Not the same thing. These are individuals, as we've noted and as we've been discussed, we are expelling individuals based on Title 42. Specifically because of COVID, because we want to prevent a scenario where large numbers of people are gathering, posing a threat to the community and also to the migrants themselves. So those are the policies that we put in place, in large part because, again, the CDC continues to recommend Title 42 be in place, given we're facing a global pandemic. Yeah! 他们没有要来美国常住。 Jen Psaki 认为说这些非法移民只是来这边度假的，来这边短期旅游，来这边一两天后他们就会回去的。可以随时用这么严肃的脸说谎的技能，到底是从哪里学来的？可以随便说出这个样子的好笑的话，而且自己还不会笑出来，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接下来他讲到的是，就是 Peter， 你这样讲很不公平啊，我们是有在隔离他，不是，他是说 the intention。 is to quarantine the people with symptoms. 翻成中文就是目的是要隔离这些有症状的人，也就是说，他们没有隔离任何人。当政府说他们的目的是什么的话，就表示他们什么都没有做。但是没关系，至少还有一个目的在那个地方。但是等一下，我们现在一直在强调的不就是这些无症状的这些人吗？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全部都要戴口罩，不是吗？ 就是那些无症状又打过疫苗的那些人，我要戴口罩，因为我要防止我的病毒感染到其他的人，不是吗？不管你有没有症状，不管你是上飞机还是坐火车还是你在公园还是在上班，你都应该要戴口罩，因为这一切不是为了疫情，不是为了科学，不是为了生命，而是为了政府把权力全部剥夺，是要让这一群人在政府下面有归属感，让这一群人。 有机会，而且有权利可以直接的靠政府的力量去打压其他的人，而且政府是支持这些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更多的控制，跟新冠肺炎一点关系都没有，是关系到旧金山的市长，是关系到那些艾美奖的明星，是关系到那些要来的非法移民。他们要你当合群的、听话的、自满、自大的那一部分。 不只是这个样子，现在海地的难民也来到美国的边境了。我们这位嫁给自己哥哥，为了要帮他办移民，而且支持盖达恐怖组织的国会议员 Elhan Omar 说：“我们不但应该要让他们来美国，这还是我们美国欠他们的。” I've also heard people say Haitians, many of the Haitians who are at our border might not have. Actual grounds to seek asylum. These are people who have experienced a natural disaster, which allows for people who experience that to seek asylum. They've also experienced political violence, political upheaval. They have experienced a crisis after crisis. We have also contributed to that. Generations of Haitians have experienced American policy that has contributed to their starvation, to the criminalization that they are dealing with, and to the inhumane policies that continue to destroy the lives of Haitians. So not only do we owe Haitians the right thing of allowing them to seek asylum here, but we also owe them the kind of policies that would allow for them to dictate the ways in which they want to run their country. Huh? 有没有人可以帮我翻译一下，然后写在下面？刚刚这位恐怖组织的支持者到底在说什么？不管是翻成中文还是英文都可以。我完全没办法听懂这个嫁给自己哥哥的穆斯林到底在说什么东西。之前有很多人会攻击川普，因为他觉得他讲太多大话了。 他可能是还没有了解一些很琐碎的事情，所以他在演讲的时候就会说 ，Okay, we're doing it a lot. Okay, we're gonna be great. Okay, America's gonna be great. Okay, we're not gonna do anything bad. We're just only gonna do something good. It's very good things. Okay, 你就觉得他好像在打鸡血，而且什么都没说，因为太模糊了。这位 Elhan Omar 讲的东西也是一样，他说海地的人经过了。
自然灾害、天然灾害，而且不断的人为灾害、政治迫害、各式各样的迫害。这一段是真的，海地真的像是一个被诅咒的地方，地震、海啸，然后领导人全部都在贪污，贪完了之后呢，在军事政变之前就全部卷款潜逃，新上任的政府再继续贪污，就是一个完全没有一个秩序的一个国家。然后 Elham Omar 说，我们也是促成他们这个样子的一部分，好几代的海地人经过了美国的政策，促成了那个国家的饥荒以及犯罪化。他上面说的是criminalization， 什么意思啊？还有各式各样的非人道的政策来摧毁海地。到底有什么政策？你什么时候听过美国有对海地有什么政策？反正他的意思就是全部都是美国的错，全部都是我们的错。所以说美国人到底做了什么？这些讨厌美国的人，美国到底做了什么？每次地震、海啸在哭穷，然后你就会在电视上面看到一大堆明星这边呼吁大家要捐钱，我都捐过了，我们开放他们移民，美国政府也有捐钱，我们到底对海地做了什么？是我们给他们的钱促成了他们的饥荒吗？还有什么叫做犯罪化 criminalization， 是说美国无缘无故的把他们当成是罪犯吗？什么叫做非人道的政策，对不对？美国欠海地人的，美国要有正确的政策来回报海地人的灾难，这些人到底在说什么东西啊？全部都是美国的错，海地会这样子都是因为美国的政策跟美国有问题。那他们来干嘛？这个国家是史上最邪恶的，最利用人民的，最打压其他国家的，最压迫，最种族歧视的，那他们来干嘛？如果 Elham Omar 说的东西都是真的，那么最人道的事情就是拒绝所有的移民，从现在开始所有的移民都不准来，特别是穆斯林，因为他们都在被压迫，不是吗？但是事实是什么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觉得美国都是美国的错啦，对不对？反正一定是美国的错，美国一定是压迫者。我目前没有全部的资讯，但是我知道一点，边境管理局的人一定都是坏人，这是我们白宫发言人说的。I have seen some of the footage. I don't have the full context. I can't imagine what context would make that appropriate, but I don't have additional details. And certainly, I don't have additional context. April, I don't think anyone seeing that footage, would think it was acceptable or appropriate. I want to follow up on the question about Haitians. And it's specifically these photos that are surfacing on Border Patrol agents seemingly using whips. I know you said that there's no context that it would be seen as inappropriate. So the question really is, why would this be happening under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Is this going to stop? What would the I wonder sort of what are going to be the consequences if what we're seeing is what we're seeing? I mean, Yamiche, it's all good questions. We just saw this footage. It's horrible to watch. I just have to get more information on it. April, I don't have more information on it. I've also seen the video. I can't imagine what the scenario is where that would be appropriate. I'm certainly not suggesting that, but we've just seen the footage earlier this morning. On the photo, I know you said that you're still assessing it, but just to add, if this is what we see, is it the president's stance or the White House's stance that whoever these border agents are using what seems to be whips on migrants, that they would be fired or at least never be able to do that again? Of course they should never be able to do it again. I don't know what the circumstances would be. It's obviously horrific, the footage. I don't have any more information on it, so let me venture to do that, and we'll see if there's more to convey. 对，我现在完全没有任何资讯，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也不管发生什么事情，但是一定很糟糕。这些在边境帮我们工作的边境管理人一定是在做一些白人至上、种族歧视的事情。他们说这些边境管理人员在用鞭子抽打这些海地来的难民，哦，还没有打到，是手拿鞭子在威胁黑人。结果照片出来，他们手上拿的东西叫做缰绳，不是鞭子，英文叫做 horse reins， 是用来控制马用的。我记得我好像有一次去 OC Fair 的时候骑过一次马，所以说我当时抓过那个东西。骑马不是跟阿凡达一样，就是从你头发里面拔出来一根怪怪的东西，然后你跟那只马伊扎鲁之类，它就完全听你的。No， 人类还是要用缰绳来控制马匹的。
这一切很奇怪。首先，海地是个岛，正确的说它是一个半岛，但是这个半岛没有接到任何大陆上面，这个半岛的另外一半是另外一个国家，叫做多米尼哥 Dominican Republic， 他们离 Del Rio 这个地方隔海。为什么这群海地的人会在墨西哥？之前海地的难民都是通过佛罗里达的，为什么现在这些难民会在墨西哥，然后从墨西哥入境？因为这些人已经不是从海地来的了，他们已经离开海地好久了，他们一直住在瓜特马拉、瓜地马拉，他们离开海地好久了之后，然后跟这群瓜地马拉的难民一起到了墨西哥。刚刚我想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他们是从哪里来的，第二个就是为什么要申请政治庇护，为什么要申请美国的政治庇护。如果他们是从海地来的，他们申请的庇护对的对象国家应该就是海地才对啊，那么为什么不在瓜地马拉申请政治庇护呢？为什么从瓜地马拉到美国要经过墨西哥，墨西哥其实非常大的，为什么不在墨西哥申请？是一个语言通、文化相似、有更多工作机会、自然灾害较少的一个地方，为什么不在墨西哥申请政治庇护？不管这些人是从哪里来的啊，海地、瓜地马拉、洪都拉斯、El Salvador 这些中美洲国家来的，为什么他们都要来？为什么现在全部突然出现？那他们是怎么到 Del Rio 这个地方的，这个城市的？为什么在那里？我觉得这些问题都是值得我们去问的，但是我们的媒体不想要问这个问题，我们的政治人物不想要问这个问题，因为他们想要的不是解决任何事情，他们是想要告诉你，你好危险，只有一个方法可以解救你的生活，就是把更多的权力给他们，更多的资金，不要问，只要信，而且绝对要怕。这就是为什么这些问题都没有问，这就是为什么这些问题会被 Q 还有这些阴谋论拿来大做文章，因为政府就是要你无知，就是要你什么都不做。这就是为什么他们只想要讨论美国的警察拿着缰绳做的鞭子在墨西哥打海地来的洪都拉斯非法移民。这一切听起来很好笑吧，放在新闻里更好笑。另一则新闻也很好笑，纽约开始全面执行了疫苗护照。9月17号在 Upper West Side 的一间餐厅，三名观光客打了一位服务生，因为餐厅要求要看疫苗证明。Cell phone video shows several women involved in a scuffle that almost knocked over the hostess stand at Carmine's restaurant on Broadway and West 91st Street around 5 last night. I saw her like scratch on the neck. This turned into a mess. And from there, it's unexcusable, ridiculous. Carmine's owner says a 24-year-old hostess who just started working here weeks ago was punched, slapped, and her necklace ripped off when she asked a group of diners to show proof of COVID-19 vaccinations.A city policy to eat indoors. CNN 及时出了新闻，结果他们马上删掉，因为这几个人是白人至上、种族歧视、基督徒、反疫苗做出来的事情。后来发现这是三名黑人女性，之后这三名黑人女性还出来说，这间店对他们使用种族歧视的语言攻击。这个造成就是整个媒体现在乱成一团。左派右派搞不清楚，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这个新闻。因为现在 BLM 这个组织现在出来说要抵抗纽约州这个种族歧视的法律，有三名女性起来反抗疫苗护照是个好事。我觉得只要是美国人都应该要起来反抗疫苗护照，没有人可以控制你的身体，没有人可以把一个你不认同的药物打进你的身体里面。第二个就是他们打了人了，这个是个不好的事情，我们不能鼓励，我们不能说就是活该，你看你们左派终于自食其果了吧。因为纽约的统计报告里面有 73% 的黑人都拒绝接种疫苗，所以说疫苗这个东西本来就会拿来打种族牌，只是早一点还是晚一点而已。纽约这个地方一定会乱掉，洛杉矶这个地方也一定会乱掉。接下来他们指控这间餐厅的员工使用种族歧视的话，这是不应该的，因为根据当场录制的这个影片并没有发生，餐厅以及那名员工也在全力的说没有这回事情，这个是不好的，我们不应该鼓励说谎来达到我们自己的政治目的。接下来就是 B
BLM 加入了 Black Lives Matter 加入了，又开始打砸抢，他们又要开始就是抢这些店家，这是 Target 的店家，是帮助政府执行疫苗护照的店家，因为这些店家种族歧视，疫苗护照是在刻意隔离还有贬低黑人，这个更不好，任何暴动都是不好的。但是最后一点， BLM 现在出来反对整个纽约市执行疫苗护照，说这是个人自由，那这个又是一件好事，所以现在的情况非常混乱。我们做基督徒的要当这个世界的盐跟光，我们要做的事情是传福音，叫大家遵守法律，在不犯圣经的律法下遵守政府的法律。律法跟法律不同，我最近看到很多右派的共和党的 group 在那边吹捧说要游行，要 fight back， 这个地点是哪里哪里的 Trader Joe's， 是哪里哪里的 Target， 要和平的不戴口罩进去买东西。我觉得这个就太刻意了，我们不应该主动的去引发事端，我们不应该鼓励冲突，我们只要做了跟左派一样的事情，就会被彻底放大。所以说，如果你的孩子是跟我差不多大，或者是你跟我差不多大，或者是你的孩子比我年轻一点，他们很爱国，很右派，请跟他们讲说，我们行事要以圣经的价值观去行事，不要掉入魔鬼的陷阱里面。我们要发出我们的声音，我们要传福音，而且我们要坚决我们的信仰，我们要坚守神的律法，而且绝对不能跟左派一样被政治人物控制当棋子。这个疫苗护照会让社会变得更动荡，我相信大家已经听说了，不管是台湾还是中国大陆的香港、澳洲，现在都已经开始全面的执行疫苗护照了。我们这些没有打疫苗的，未来可能都不能坐飞机，我们可能会被打压。我们有的时候看起来好像左派在帮助我们，就像这一次 BLM 这个事情，我们会觉得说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来打击左派啊，但是要记得这是个陷阱。我们有两个选择，一个是可以跟耶稣一样起来祷告，请神给我们力量，让我们继续做正确的事情，或者最坏你也可以跟彼得一样在那边睡觉，因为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绝对不要掉进撒旦的陷阱里变成左派的棋子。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接下来请收看看看留言吧。好，欢迎大家今天来看我们这个板块看看留言吧。好，那有一个朋友呢，他留言说令人发指，我觉得他应该是看了那个堕胎的那个，觉得实在是太恶心了。对，我还上网去找了一下， Oh my god。哦，是啊，你还有后续追踪，你还有去看。对啊，我觉得实在是，你为什么要把人刻意把人跟动物合起来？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人会去做这种事情？我看完都不想吃饭了，我自己都不想回去再看那一集，就实在是太恶心了。对啊，那下面有个朋友可能不太相信，因为这种事情实在是有点太夸张。就比如说，人类婴孩的头皮怎么会在一个什么老鼠的肋骨上面？这种事太夸张，所以他就说用脚趾甲想都能知道是忽悠傻子的。然后下面一个人，我觉得这个人我实在是太爱他了。他说：“你脚趾甲这么聪明，就送人去上大学吧。”有的时候看新闻真的就是太 serious， 就是需要一点这个样。好，第二个问题，这个就是脚趾甲特别聪明那个人。他说：“德州唯一能做的就是准备足够的大巴或者客机。”把所有入境者送到华盛顿，告诉入境者德州不欢迎你们，但是华盛顿欢迎你们。其实呢，有个事很残酷，就华盛顿也不欢迎他们。其实左派他是有 agenda 的嘛，他让这些人进来，他不是说他们很糊涂啊，说哎我们不知道边境怎么样，或者边境太复杂，我们不想去处理，都不是这些问题嘛。他们是故意的让这些人进来。你们看他们一直喊话说 Kamala Harris 你在哪里，他不回答嘛，他当然知道啊，对吧？所以他们是故意的让这些人进来之后，到时候投票的时候，他们就说你看民主党多好，让我们来了给我们绿卡。好，然后我不想上班了，我还可以申请救济金等等，一切的政府的福利都在那里。那他们这些人就是以后民主党的大铁票仓。没错，而且他们很多很大一部分会送去红州，你像是那个什么那个新闻有报道，对 ，Ohio、Iowa 这些州，他们全部都特别巴士开到那个地方去，因为现在兰州在失去力量。对，现在很多人从加州搬到德州去，然后怎样怎样，加州这两年就是 consensus 之后一直往下掉，就是因为这边几乎没办法再住人了。
是，然后他们就是需要来保住这些东西、嗯、那保住这个东西的方法，但是他们又做不好的话，你怎么办？嗯，就是让这些人来等于把新的选票投进的市场，对，然后把红轴变紫、yeah. 然后慢慢慢慢变蓝、yeah. 就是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下一个评论哈，又是这个大哥，中华民国国民，这名字也太霸道了，中华民国国民。他说，送到纽约，无信仰者真可怕，跟共产党一样，活体取器官计划生育。好像只有没有信仰的人才可以这么的理直气壮去做这件事。对，因为他们不觉得说有审判或者怎么样，他们很多时候，你们看，就是以前我们还没信主的时候，经常听到大家讲一句话，就说哦，活在当下，就是你要做什么坏事，你赶快趁着现在去做，你死了以后就做不了了，你年纪大了也做不了了，对不对？对，就是这样。所以大家很多做很多事情不计后果，他觉得说哦，我做完了，没有人在追究这个事情，只要我做了，然后我一死了，一了百了，没有人在追究。其实没有信仰的，你去跟他们讲这些东西，然后你去跟他们探讨真理啊，还有讲传福音这些东西，反而是比你跟一个信仰观念错误的基督徒去探讨这个东西是简单的多。对，嗯，那么他们说的东西，你只要愿意花时间的话，他们如果说愿意去理解的话，他们都可以愿意去理解。所以说，不要跟没有信仰的人觉得他们是敌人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他们是要救赎的。对，反而是我觉得大家在这个时候，尤其是我们很多在美国的华人哈，更要去思考的一些问题。那美国为什么是全世界最好的国家？就是因为它是在圣经真理之上建立的这样一个国家，是敬畏神的国家。你这个时候你就会看到有些不一样。那为什么美国的宪法是我们大家一直都要拥护的，一直都要遵守的？因为宪法的根基就是圣经。你这样一听的话，你就会觉得说，哦，圣经跟耶稣这个神是真的真的不得了的一件事。所以很多朋友是保守派啊，但是他不是基督徒。那如果在这里呢，我鼓励这样的朋友哈，你是非常渴望真理的，你也知道很多事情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但是其实到了一些非常细微的事情上面，如果你靠个人的判断力，其实是会比较有问题。因为我们每个人大概都有一个基本的判断力，我很难说我在每一个事情上都做出非常正确的选择，或者讲出那样一个正确的答案。那这个时候为什么就说保守派里面基督徒那么多？为什么你看川普一出来他就拿一本圣经怎么样？他不是，他当然不是迷信，是因为我们是的的确确要靠着神，要靠着圣经，是这样一个非常实在的东西。所以鼓励你来认识神，然后知道神的真理，知道神的真理跟美国这样历史的一个关系，知道神的真理跟宪法这样的一个关系，我们才能在美国做更好的国民，然后我们才能更好的让我们社会往一个好的方向去发展，然后更好的能够教育我们的孩子。呀、yeah, 我补充一点哦，就是很多人会觉得说基督教很霸道哦，你信神的话你才可以进天堂，你不信神的话就下地狱，然后怎样怎样，基督教怎样的，你的神怎样怎样。我说真的，宗教自由就是从基督教，就是从圣经开始的，任何其他的宗教都没有自由。六道轮回啊，佛教啊，这些东西你就是在那个框架里面，只有圣经说你可以信你可以不信，只是你不信的话会怎样。嗯，所以说自由这个东西本身就是基督教的一个宗旨，这就是为什么美国这个以基督教的圣经建立的国家是这么在意自由这个东西。它自由到你可以不相信我，你可以骂我，你可以烧美国国旗，你可以讨厌这个国家，这都是你的自由。所以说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理念，那这个也是我们每一个都应该要去传达的。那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在保守派里面是非常重要，就是大家要知道我们保守派的根基到底是什么东西，然后你为什么会跟你的理念，为什么会跟神的圣经是这么的契合，尽管你不认识他，为什么会是这样。好，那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下面呢又是我们大家非常熟悉的环节，也是每天我特别喜欢看的一个环节，虽然只有短短的两三分钟，但是真的让你的身心灵都成长。那么下面一集是什么呢？好看的传福音的小动画片。好，我是弗丽莎，我是伊森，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拜拜。火龙果宇航科技公司的周董和公司的首席科技顾问方博士在公司的休闲中心边喝咖啡边聊信仰。方博士啊，说真的，我不喜欢你们基督教的霸道，为什么只有你们的信仰才对？那周董您的意思呢？现在的普世价值是多元包容，彼此不排斥，不去论述谁对谁错，你们这样计较信仰的对错，我实在不能认同。所以您认为信仰应该接受多元，这样才对是吗？
而且认为我的看法是错的，您是无法接受的。正是这样。这样说来，您自己岂不正是也有一套衡量信仰对错的标准，对吗？如果有人因此说你所坚持的多元兼容看法，这也是另一种霸道，那又怎么办呢？哈哈，好家伙，我不小心中了你的套。哎，我说董事长啊，你我都是从事科学研究的，从一加一等于几到量子是否有叠加现象，这类问题的答案是有对有错的，这是普世公认的。在相对事物或者个人的喜好上，就好像喜欢看哪类电影，爱吃哪个口味的馆子等等，这类议题我同意，这些应该是多元包容的。然而论及对宇宙真理的厘清，不好将认真探究事实的态度当成是霸道的。看来请到你这位科技顾问还真的证明我的眼光是绝对正确的。哎，这么说应该不算霸道吧。